民主党代表大会开幕前夕，奥巴马去到路易斯安那州新奥尔良视察飓风艾萨克对当地的破坏情况。他的对手共和党总统候选人莱姆尼上星期突然改变行程，抢先一步探访灾区，奥巴马被批评反应慢。When disasters like this happen, we set aside whatever petty disagreements we may have. Nobody's a Democrat or a Republican. We're all just Americans looking out for one another. 而第一夫人米歇尔先抵达北卡罗来纳州夏洛特嘅会场为丈夫打头阵，并喺今晚发表演说。预料佢会强调丈夫嚟自草根阶层，了解民间疾苦。奥巴马将会喺星期四发表接受提名演说。罗姆尼阵营指，在民主党大会举行期间，罗姆尼会着手准备下月开始的三场辩论。罗姆尼和奥巴马的全国支持率暂时平手，不过盖洛普调查就显示，罗姆尼上星期的接受提名演说只有38%的受访观众给好评，创下1996年以来党代表大会演说电视观众反应最差的纪录。相比之下，奥巴马在2008年的接受提名演说得到58%的好评，是历年来观众反应最热烈的纪录。